关于手戳灯箱，这题我会。我居然用低成本做了几个有手就会的变色灯箱，一个用来装饰咖啡角，有些可以做冰箱贴装饰冰箱侧面。港风灯箱准备的材料有点琐碎，都给你们码好了。瓷器灯我还是第一次见，居然还能隔空开灯。发挥我的艺术细菌，临阵起手设计了3个港风灯牌，10块打印出来的不干胶，亚克力盒子的尺寸请截图。先用免钉胶把瓷器灯粘在盒子底部，然后把荧光膜粘在盖子里面。抠搜如我可以选不带胶的，用双面胶也可以。盖子的外面用打印好的不干胶粘上去，侧面用不锈钢纸包好。最后在左边加吸铁石，手残党非常友好的港风灯箱就做好了。亚克力还有一个好朋友旅行材，这2种材料结合起来会有惊喜。自己设计的玻璃转印纸，还有变色灯带，把它们用零件结合起来，一个遥控自动变光的咖啡角灯箱就做好啦。详细教程下期出，朋友们你也可以做出各种氛围感灯箱。好了，下期见。